近日，余朦胧受邀参加了五四青年文艺晚会，与张碧晨、周冬雨等人献唱正能量歌曲《强国一代有我在》。棱角分明的五官搭配一身酒红色西装，帅气挺拔，令观众直呼实在移不开眼呀。近日，余朦胧的新剧也在热播中，这令观众大呼2019年的余朦胧真的是要爆发了。如果我有什么不一样，是改变世界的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